大家好啊，红薯，我现在开始嗓子有点哑了，挺长时间没录我的舌了啊，但今天也不喂食，我之前都是直播时候喂的，但是给他们检查检查吧，晚上啊，我得看板小猪，行，小猪，看看拉屎没，给他们铲铲屎。铲铲屎，猪皮拉屎好臭啊！不是，长大了不少啊！行啊，没拉。拉屎来了。那看他这个屎好像不太好，过两天再喂吧。小熊逼，蜕完皮，挺好看的啊！原谅我说话的声啊，这个嗓子还是疼死了。小粉，没有啥特别的内容，就是给大伙看看他们的近况啊。因为最近这两次喂食都是直播时候喂的，好多人都没看着。没拉屎啊。这个是群友送的小白化红，状态一直挺好，胖了点吧，好像照我开箱的时候胖了一点点，喂两顿吃喝都挺好，果然呢就是又便宜又好看的这个品系，就是白化红，经久不衰。这是雪白的连纹圈，有点害羞，但也挺好。尾巴好像让我治好了，你看看它的尾巴，比那个刚来的时候强多了。也是小太阳，小太阳要蜕皮，身上发白了，开始。你看看这大白脑袋，要蜕皮了。外边的狗好像扯撞了呢，嗷嗷叫。这么拉馅儿屎吗？上午给你铲一坨了，还有。去年一起来四个苗里边，它最弱，现在长的是，现在长是，反正突然间就撵上来了，好大一根儿的现在。
明年喜当爹，明年可以当爹的。这是他媳妇儿。明年兴许能当妈。好臭啊，你是不是拉屎？养蛇现在得有一个好的鼻子呢，能闻出来拉屎了还是吐食了，都能闻出来。好大一坨屎啊！算了，不给你们看了。这有一只要蜕皮的水蛇，在这泡水呢，要蜕皮了。把这屎铲，太臭了，受不了。好大一坨儿，好大一坨儿，夹走那么多，还有。对，你说养蛇铲屎也不容易啊。大水车色儿都变了，不懂的，安心蜕皮吧啊，蜕皮就好事，蜕皮就长大，别把自己淹死就行啊，耗着。今天吃了个耗子，吃了个鼠，这肚子有点大，还是有点不爱吃冻鼠。一个月吃一回，它也不咋长大。行，公蛇无所谓，行呗，消化去。小鱼刚蜕完皮。你又拉屎了。挺好看的啊。好信儿的话，你们就翻翻他小的时候这个视频，跟现在长得完全不一样了。现在可漂亮了。这挺好看。就是有点凶。精神病姑娘，她好像要蜕皮了，她现在憋了一坨屎，好像是要蜕皮，肚里好像还有蛋呢，你看她这肚子又好像又大了，还有蛋，那我就不配了，就让她顺其自然，能生能生就生，不生拉倒。乖乖宝同学，乖乖宝上回喂食他没吃，好像有点发情的意思，不吃就不吃，下回再喂。他有点偏泡泡糖那个发色，你看他这后边是发绿色的，黄绿色的，但是他不是，他前面是粉，算不上泡泡糖，哎，比较尴尬。那挖被夹掉了啊，滚！脑袋。哎呀，我的孕妇啊，怎么整？你说你愁不愁人？你蜕完皮都17天了，还不生孩子？反正我也不怕你，爱生就生，不生拉倒。
黄牛拉没没拉，哟，你不拉屎呢？你是不是要蜕皮了？出来见个人，算了，好凶啊！嗯，行了。